开始。平行纸船继母亲，我从不肯忘弃了一张纸，总是留着，叠成一只很小的船儿，从舟上抛下在海里，有的被风吹卷到舟中的窗里，有的被浪打湿，粘在船头上。我仍是不灰心的，每天叠着，总希望有一只能流到我要它到的地方去。母亲，倘若你梦中看见一只很小的白船儿，不要惊讶，它无端入梦。这是你挚爱的女儿含着泪叠的，万水千山，求她载着她的爱和悲哀过去。这样。好。